各位朋友大家好，今天是北京时间2022年9月3日星期六，欢迎来到财经内页。今天这期节目呢，主要和大家聊一下两个话题。第一个话题呢，就是昨天开始啊，南京银行在浙江的分行啊，因为无法提款，那么储户抗议啊，遭到了镇压，这样一个事情可以说在海内外也是引发了巨大的反响。那么这是继河南省的乡镇银行出事之后啊，另外一起非常大的金融事件。我们看一下这个背后啊，到底释放出了一些什么信号，这是第一个话题。第二个话题啊，我们和大家一起聊一下乌克兰的局势。可以说现在乌克兰是捷报频传呢，形势一片大好。那么今天这期节目呢，主要和大家聊一下乌克兰战场的最新情况，以及俄罗斯啊什么时候会投降，乌克兰什么时候会取得胜利，聊一下这个话题。那么如果是首次听我节目的朋友呢，欢迎大家点击订阅，如果是老朋友啊，欢迎大家点赞并帮我们转发。好，言归正传，9月2日的凌晨，河南的村镇银行数百个储户啊，聚集在位于杭州的南京银行分行进行示威抗议。网传呢是南京银行爆雷了，但是中国的官方啊紧急的辟谣，说这个事情呢与河南省的村镇银行事件中的南京银行作为结算行是有关的。当局呢迅速的出动了数百个特警警察进行了镇压，试图控制局面。我们看一下具体的情况啊，先看一下中共官媒的报道。那么事发支行呢是南京银行的杭州分行下辖的滨江科技支行。此次聚集事件呢与河南省的村镇银行事件中南京银行作为结算行有关，并不是像网传信息所说的取不出钱来，这是中国官方媒体的辟谣的报道啊。报道就称呢说南京银行代理村镇银行资金清算业务啊，是按照人民银行支付系统的相关规定办理的，但是储户质疑啊南京银行的说法。南京银行呢所谓的不承担河南省村镇银行的资金风险的前提是说他履行了清算行的责任，也就是说把钱准确无误的清算到了指定的受害者的这个账户里面去了，并且呢说他是履行了资金异常的警示和通报的职责。那么如果南京银行啊一身清白，他为什么不肯公布具体的清算的流程，并且正面回答以下面两个问题呢？首先第一个，河南省的村镇银行储户啊被河南省的银保监会是定为非法集资，那么请南京银行公布与河南省村镇银行的合同是否把储户资金入到了储户的名下。如果村镇银行所说钱没有收到，那么应该原路退回，对不对？那么如果没有退回到汇出行，那么南京银行呢把这些汇款清算到了哪个地方去了，南京银行是不是应该交代清楚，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南京银行与河南省等村镇银行啊长期有大额资金结算的进出，明显呢超过了村镇银行日常资金的体量，为什么无预警也没有向监管单位汇报呢？这是涉嫌呢违反了洗钱规定的。根据储户的透露啊，目前河南省的地方金融监管局啊只垫付了50万及以下的存款的储户的支付，50万以上的呢也只垫付了50万。那么但是很多人的身家性命呢都在里面。而网友发布的现场照片显示呢，9月2日凌晨6点多，数百个储户呢到位于杭州的南京银行分行聚集示威抗议，要求南京银行呢给个说法。数百个储户啊坐在南京银行的门口的地上啊示威，当局呢派出了数百个特警警察将在南京银行门口聚集的储户围住了。储户们呢在特警警察的包围声中啊就高喊说还我存款，还有不少人呢在哭。后来呢警察又安排在场示威的储户到会议室说准备协商解决问题。很多网友纷纷在微博又发帖啊，也是质疑中共的银行金融监管甚至房地产的违规做法啊。那么对于这个事情呢，我的总结应该是这样的，我的理解啊，南京银行和河南省的村镇银行啊，如果真的像中共的官媒所说，他们存在结算的关系，那么这次河南村镇银行的受害客户，他们的赔偿资金呢，应该是由南京银行支付，但是可能资金呢，划不到南京银行之后啊，南京银行没有把这笔钱呢，都转给受害的储户，这也可以理解为啊，储户无法从南京银行取出钱来，也无法取钱，可以这样理解，对不对？所以这样说我觉得也是未尝不可的。而南京银行呢在收到资金的划拨之后啊，
仍然没有将资金转给受害者。那么这从另一方面也说明南京银行的资金呢，可能也是出了很大的问题，对不对？别人转给他的钱让你支付给受害者，但是你这样收到的钱你不转出来，那么可能南京银行是出了大问题资金，说他暴雷了其实也不为过。所以这也进一步说明了中国商业银行的问题啊，我觉得已经是到了非常严重的地步。因为南京银行呢，在中国商业银行里面的影响还算是非常大的，非常典型的一个城市商业银行啊。所以现在不仅是村镇银行啊，连城市商业银行都开始出问题的话，我觉得这个问题啊就越来越严重了。他连救命的钱呢也开始挪用，那么就说明已经是自身到了山穷水尽的地步，可能银行的坏账啊很多都失控了。所以这个信号呢，我觉得基本上可以这样解读啊。接下来呢，我们聊一下乌克兰的事情啊。俄罗斯呢对乌克兰发动的特别军事行动啊，可以说已经过了大半年。前几天呢，乌克兰呢是发布了一封敦促俄军投降的一个公开信，大部分人都认为呢那就是宣传战。但是实际情况呢可能也差不多啊，确实俄罗斯啊可能也到了坚持不下去要投降的地步了。乌克兰已经从防守啊转向了全面的反攻了。乌克兰的情况呢现在可以说是一片大好，我们来聊一下具体的情况啊。赫尔松的最新战况啊，一切可以说已经是刚刚开始了。乌克兰的军队这几天呢是捷报频传了。28日的晚上呢，乌克兰的总统泽连斯基为整个赫尔松的战役啊进行了战前的总动员。而29号上午10点呢，乌克兰军队发起了对赫尔松的反攻行动。乌军呢在赫尔松多处方向啊向俄军开始了大规模的反攻。昨天稍早的时候啊，乌克兰国防部确认除了人走的路之外啊，通往赫尔松的桥梁已经全部被摧毁。赫尔松是今年2月战争开始到现在俄罗斯军队占领的最大的乌克兰的城市啊，所以这个城市的反击现在是非常重要，如果乌克兰能把它夺回来，可以说具有非常大的标志性的意义啊。对于双方来说呢，这座城市啊都有重大的战略的象征意义。那么这是乌克兰全面反攻中啊一个非常具有标志性的事件。之前呢，乌克兰军队啊曾经对赫尔松发起过一次反击，但是没有成功。而这一次可以说是卷土重来啊，显然是准备非常充分的。从目前情况来看啊，根据最新的信息显示呢，昨天赫尔松地区啊是受到了猛烈的攻击啊，当然发动进攻的是乌克兰。乌克兰不断的通过广播，通过媒体要求在赫尔松的乌克兰平民呢尽快的撤离。截止前天呢，共收复了58个村庄和地区。前天乌军的海马斯是击中了俄罗斯啊第35集团军的前线指挥部，乌军呢有多个方向啊在向前推进，战果还在持续的扩大当中。 2.5 万名的俄军呢被包围，而且损伤也是很惨重。乌克兰的总统泽连斯基啊，之前关于乌克兰军队下一步将有什么作战计划的时候啊，他说我不会给出任何的细节，但是呢，我们会把侵略者赶出边境。乌克兰人越来越自信了，不管是从战术上还是从战略上，乌克兰可以说已经是由被动开始转向主动了。这里有一个插曲呢，大家可以感受一下乌克兰的势头啊有多猛。中国凤凰卫视的亲俄记者啊叫卢光宇，我不知道大家认不认识啊，可以说这是一个标准的亲俄采乌的一个粉红战狼啊。曾经他高喊的口号就是俄罗斯必胜，乌克兰必败，他一心盼望着俄罗斯赢。而在前两天呢，他在顿巴斯俄亲战区为俄罗斯进行宣传的时候啊，被乌克兰的远程炮火可以说是吓晕了。医护人员呢发现他呀被吓得尿了裤子，虽然是没有生命危险的，但是可以说这个事情呢也成为一个笑柄啊。这两天开始被海内外的媒体啊大肆的报道。而乌克兰的前总统啊波罗申科刚刚在接受 CNN 采访的时候说，乌克兰的大反击啊已经开始了。那么这是期待已久的一种反攻行动，乌克兰军队啊可以说正式对赫尔松是发动了进攻。这也是从2022年2月以来啊乌克兰军队第一次大规模的动用西方援助的火炮、火箭弹和导弹等一起发起进攻。以前呢这些武器主要是用于攻击俄军的机场、仓库等等，但是这一次呢可以说它直接针对俄罗斯的指挥所和各种军事目标而来的。根据乌克兰南部作战司令部的消息呢，当地时间8月29日，乌克兰军队的火力啊已经击中了俄罗斯第35集团军前线指挥部和位于赫尔松的三个俄罗斯军队的据点。
俄军的防线呢，可以说也是全线的动摇了。在猛烈炮火的打击之下呢，顿涅茨克109团的防线首先被乌军突破了，那么失去侧翼掩护的俄罗斯的伞兵呢，也是被迫撤退。根据 CNN 的最新报道呢，乌克兰的军队啊已经突破了俄军的第一道防线，夺回了南部的四个小镇，而当地俄军和指挥系统呢已经陷入了混乱，估计夺回赫尔松啊只是时间问题。最近呢，随着后勤系统啊遭到乌克兰高精确度武器的不断打击啊，俄罗斯的士气呢现在是非常低落，士兵呢厌战的情绪啊是不断的高涨，普京呢不得不派出啊最精锐的禁卫部队到前线来维持秩序。那么见势不妙的俄罗斯的盟友们呢，这段时间呢也是纷纷的动摇啊，开始跳船了。哈萨克斯坦呢明确的表示啊，说支持乌克兰的领土完整。土耳其也表态啊，支持乌克兰收回克里米亚。连白俄罗斯的卢卡申科呀，都说自己不想让国家卷入战争，并在乌克兰独立日啊向乌克兰示好。可以说这都是准备跳船的一些节奏啊，基本上都开始看到风向不对了，乌克兰要取胜了，俄罗斯要败了，然后俄罗斯的一些盟友呢见风使舵跳船。昨天呢，可以说就连普京最忠实的马仔啊，一直和俄军并肩作战的车臣领导人呢、啊，都对普京发话了。意思就是看俄罗斯不行了，准备跑路要撤退，就是这样一个意思。一战封神的绍伊古呢，根据报道呢已经被边缘化了。由于在俄乌战争中的愚蠢的表现，可以说绍伊古啊已经失去了普京青睐以及手中的权力。前几天呢，因为遭到乌克兰的几次攻击啊，克里米亚的俄罗斯人呢组团前往俄罗斯本土跑啊，车队排了100多公里。那么这两天呢，俄军已经关闭了克里米亚的大桥。然而呢，在俄国本土城市啊，比尔哥罗德市啊，今天也出现了大批的俄罗斯人逃离，因为他们担心呢，接下来乌克兰呢，马上就会打过来，就会偷袭这座城市，要不跑就晚了。这也说明呢，从心态上来讲呢，俄罗斯的这一方呢，已经开始在发生微妙的信号啊，转变啊。你像民众都开始撤跑路了，这就是一个不好的信号。毕竟呢，比尔哥罗德市是俄罗斯重要的后勤基地，之前呢已经被乌克兰呢炸过了好几次了。另外呢，由于俄罗斯对乌克兰的特别军事行动啊，已经引起了中东欧地区很多国家人民的愤怒，他们最近呢是纷纷兴起了脱离俄罗斯、脱离苏联的这样一股热潮，很多地方把苏联时期建设的纪念碑、苏联红军的纪念碑和各种英雄人物的雕像啊，纷纷都推倒了。你像列宁、朱可夫、卓娅等等这些政治人物啊，就连普希金、高尔基等俄国的文学家们的雕像也跟着一起被推倒了。那么这些都是对俄罗斯的心理打击，可以说起到的效果啊也是非常明显的啊。那么最新的消息呢，俄军也是无心恋战，乌军呢已经推进到距离赫尔松市内是1英里的地方啊，基本上是临近了。赫尔松的反击战的结果呢到底如何，现在还无法确认，但是可以肯定的是啊，俄国发动的给乌克兰去纳粹化的军事行动到现在肯定是还没有成功，而且失败啊可以说也是近在眼前。反而呢，是在中东欧那些国家里啊，甚至是俄国的很多盟友里啊，去俄罗斯化的趋势啊基本上是形成了。那么这次战争呢，让世界是彻底认清了俄国这样一个世界第二军事强国的真正的实力啊，当然这个世界第二军事强国要打一个引号啊。那么这是典型的一个纸老虎，开始号称呢一周之内拿下乌克兰，现在打了大半年呢都没打赢，可以说后期啊形势是非常不乐观的。那么西方援助乌克兰的20多套多管火箭炮的系统啊，现在几乎已经改变了战场的局势啊。昨天有报道说了，美国有18门海马斯正在通过海运运输舰运往乌克兰啊，这个数据目前呢可以说已经得到了美国方面的确认。目前乌克兰呢只有16套的海马斯，加上马上要到达的18套，那么这会使乌克兰的远程打击能力啊提升一倍还要多。说真的，可以说连美国人自己都没想到啊，海马斯系统呢在俄乌战争中啊确实这一次是大显神威啊，非常出人意料啊，让俄罗斯人是闻风丧胆。那么海马斯到底是什么呢？它是美国陆军的武器，而陆军如今在美军中啊可以说已经沦为打扫战场的角色了。海马斯在美军武器库中啊算是一般的武器，不算是非常拔尖的，但是就算是这样啊，俄罗斯都招架不住，可以看出美俄的武器系统的差距啊已经到了一个什么样的地步啊。
前两天呢，白宫发布消息就指出了，俄乌战争进展到今天的境地啊，俄罗斯已经难以应付。俄罗斯在前线的兵员现在是捉襟见肘啊，没有军队了，没有人加入战斗了啊。那么上周呢，美国刚刚宣布准备援助乌克兰 24.5 万发155毫米的榴弹炮的炮弹，那么现在已经全部到位，运输的速度啊，确实是非常快，非常惊人。美国还是一如既往的，总是把事情做到了之后才公布啊。而德国总理表示了，德国将在未来几周内援助乌克兰包括防空系统雷达以及无人机等一批武器。舒尔茨呢还呼吁扩大欧盟，把有着共同价值观的国家，比如摩尔多瓦、乌克兰和格鲁吉亚这几个国家都吸收到欧盟里面去。那么今天呢，挪威也是宣布啊，将向乌克兰提供20亿挪威克朗的资金援助，帮助乌克兰的老百姓呢可以购买过冬的天然气。立陶宛于白俄罗斯的520公里的边界线上啊，也是拉上了铁丝网。那么这项工程呢，开始于啊2021年，在俄乌战争开始之后啊，立陶宛加快了这个工程的速度，现在已经完工，这都是对俄罗斯的一种封锁。而瑞典也是宣布啊，将向乌克兰提供鹰狮战斗机。乌克兰可以说一直想要这款战斗机啊，对应现在的乌克兰的地面的基础设施啊。那么这款战斗机它的小时飞行成本呢、啊、是比较低的，最适合乌克兰使用了。而瑞典承诺近期呢还将向乌克兰提供10亿瑞典法郎的新一轮的援助。而欧盟对俄罗斯的制裁啊还在加剧。欧盟对英国的媒体就宣布，将在布拉格举行的欧盟外长会议上宣布终止与俄罗斯的签证旅行的协议。北约对乌克兰的军事援助呢还在源源不断，可以说这才是乌克兰啊能够坚持长久抗战并取胜的一个根本保障。最新的情报显示了，普京呢是紧急调遣把中俄印在远东地区军演的 95% 的俄军的部队啊撤回，派上了前线。而有消息称呢，10万名全副武装的乌克兰的军队呢已经从波兰开进了乌克兰，可以说这是北约完成军事训练了并装备完备的乌军首批成建制的返回祖国，这是经过北约特别训练的一批人呢、10万。所以这一批人的战斗力啊可以说应该是非常之强的。他们开回乌克兰呢很可能会彻底扭转乌克兰的局面啊，战争的局面。那么真正的好戏啊我觉得应该是开始了。俄罗斯的败退啊已在顷刻之间了。好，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请大家随手关注我频道，转发点赞，谢谢大家收听，再见。各位朋友大家好，在这里给大家宣布一个好消息啊，由我成立的财经能印思想会啊现实是推出了学习打卡的返现计划，只要坚持学习啊你就可以免费的入会。财经能印思想会呢作为读书会的升级版，到现在已经有数千名的朋友啊在这里相遇，大家一起学习一起成长，还是非常好的一个环境啊。成立思想会的目的呢是为了给想要提升财商思维正确认识财富的朋友们呢打造一个知识分享会，建立一个真正的学习和交流的圈子。那么思想会里面呢一共有三大内容，第一个是通识课堂。我的通识课堂啊主要是覆盖金融、经济、行业分析、资产配置、房地产五大板块，旨在通过一年20期共计800分钟的课程内容，帮助你构建财经认知的体系，用轻松易懂的内容教会你看清经济现象的底层逻辑。第二个内容呢是财经能言读书会的第二季，我将继续为大家带来全新的2022年最受欢迎的100本经典的好书的解读，涵盖财经、社会、历史等等一些知识领域，同时呢包括名人传记、时下最新热点的财经内容等等呢，帮助大家更轻松地掌握财经知识，最大限度地利用好日常的琐碎时间。第三大内容呢是财经能言读书会的第一季，去年给大家带来的财经能言读书会里面的100本书啊可以在思想会里面畅听，满足大家各方面的阅读的需求。那么做这些东西呢目的只有一个，就是让各位朋友啊在这个巨变的经济环境中啊看清未来的方向，从而做出理性的选择，实现财富的保值和增值。你每周呢只需要花一个小时左右的时间，经过365天的坚持学习，就能让你的财商迅速的提高，更加接近财务自由。现在财经能言思想会呢限时推出了100天学习打卡的返现计划，只要加入了思想会，
每天坚持学习打卡，打卡21天就会返还 15% 的会费，打卡100天呢，将全额退还会费。也就是说，坚持学习，你就可以免费加入思想会学习。关于学习打卡的详细规则呢，我也放到了评论区，感兴趣的朋友啊，可以扫描微信的二维码加入我的思想会。你也可以呢，通过评论区置顶及视频扫描栏链接啊，加入财经冷眼思想会，我们不见不散。